阿鸟喂，两个人悬挂在外墙，难道是准备翻墙当贼吗？但仔细一看，没惊没惊，原来这是假人。但悬挂在大马路旁，还真有路人被吓了一跳。结果我在停红绿灯的时候，我突然间看到，我的妈呀，怎么一个生的老公挂在那里？吓死我了，太瘦了吧他。先那个头八千，我要去头提物件。啊，按时啊。其实这栋建筑是屏东的万峦乡公所，而两位假人是公所布置的圣诞老公公。由于公所就在知名的万金教堂附近，第一次结合庆典布置，没想到就引发讨论，而原因就在于应该是要把它弄成一个好像圣诞老公公比较胖一点，然后或者是弄一个上面弄个麋鹿啊。原来圣诞老公公没有胖胖的肚子，也没有脸，一开始还没打灯，晚间经过令人毛骨悚然。但公所也有话说，圣诞老公公把礼物送给小朋友，同时也是呼吁说公所的同仁就是以拼命善良的方式为民在服务。现在圣诞老公公不能太胖了，不然这样子礼物会送不动。因此连布置主题都叫拼命三郎，只不过相对于公所今年特地装扮，万金教堂周边却显得比往年还要冷清，由当地的居民然后来这边做布置的。原本教堂外围墙一到十二月就已经完成装饰，但今年剩下不到两周，居然还有空位，就连一般店家及住户似乎也显得意兴阑珊。今年是布置比较晚一点，对，今年比较晚一点，因为疫情的关系。神父说，疫情的关系不要没有邀请一些那个外面的教友进来。虽然疫情趋缓，但安全起见，教堂仍保守举办活动。毕竟平安夜，只有确实遵守防疫规定，才能大家都平安。TVBS 新闻，爱昭贤、何一信，屏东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